下面我们再来聊一个之前没有多少人提过的话题，就是这次比赛活动中出现的瑕疵。在我出版的《AnYiPapa 电吹管入门指南》下册452页，有一个章节叫做“真实的现状”。在这个里面，我提到了一个词，叫做“假吹”。顾名思义嘛，假吹和假唱是类似的。假唱相信大家都知道，就是在演出的时候放录音对口型。假吹呢，分为两种，一种呢就是这个演奏者他在台上的时候并没有发声。那个音频是他之前就录制好的一个音频，然后他在台上呢是对手型、对指法，那么观众以为他在现场吹，那么其实没有，就这种行为其实是一种美其名曰行为艺术吧。那么有一些电吹管的主播，还有一些这个电吹管圈子里的骗子们，比如有一个骗子，我就不说他来自于哪个城市了，他很典型，他的现场的舞台演出也好，还是拍的视频也好，很多都是假吹。但是呢，有一些爱好者其实看不出来，没有这个识别能力。那么这个是我们在行业中一直认为，无论你是不是使用你自己之前的演奏，你都是假吹，假吹都是一种欺骗的行为。因为对于演奏这件事情而言，尤其是舞台的演出，现场的演奏。真吹是一个基本的标准。那么刚才说的是第一种假吹，就是演奏者在表演放的是自己以前的录音。而第二种假吹呢，这个手法就更低劣了，也更无耻，因为他在前面表演播放的音频根本就不是自己演奏的。那么记得前几年深圳啊，这次我直接点名说哪个城市。深圳曾经有个骗子，就特别热衷于此道。他发的很多的演奏的视频，里面播放的全都是原声乐器的音频。比如他发一个双簧管演奏的曲子，用电吹管啊，前面用电吹管演奏，后面播放的是音乐学院的老师录的音像制品里面的声音。然后他吹的葫芦丝，假如说我在这吹葫芦丝的音色，其实葫芦丝放的是葫芦丝的曲子。就是里面播放的全都是原声乐器的音频，自己呢其实在滥竽充数。那么一开始，深圳地区很多热爱电吹管的小白同学，他们还缺乏判断力，就把他捧为大师。然后他身边还聚集了好几个拍马屁的帮凶，然后帮着他一起开班骗钱，然后各种集资。这些事情很多人并不知道，但是。所有的信息我都了解。那么经过了这几年，慢慢的呢，小白的用户会成长，能有一些判断力了。那么骗子的生存环境就会一点点的收缩。但是这个过程中，好在的就是上当的人从多数慢慢的变成少数。但是这次罗兰官方公开的比赛里面，依然有一个参赛的人，他直接用的就是原作的音频。他对着指法就跟着表演了一遍，他录了视频发上来参赛。当时他发的时候，我就看到了他下面有评论，抖音上的评论就说：“你这个要是自己真吹的就好了。”但是还有更多的呢，说：“哎呀，真棒，你是专业的，你让我们骄傲。”就是这样的话非常多。然后过一段时间再看呢。这个发布视频的人，发布假吹的人，已经把质疑他假吹的这个评论删除掉了，只保留了点赞的评论。其实发布这样的视频，纯属是把大众当傻子唬。当然，因为所有的点赞的视频、夸奖的这种评论，发出这样评论的人都是缺乏判断力的。也正是因为拥有了现在的这样缺乏判断力的环境，才恰恰给骗子们提供了生存的土壤。哎，对了，这个骗子，假吹的骗子，还是什么什么基地的什么老师，每周还在持续的骗人。所以很遗憾，这个就是目前国内电吹管圈子里一个真实客观存在的现状。我在书里面其实都提到了。纵观全世界范围内啊，我在。境外看全世界
电吹管爱好者上传的视频，各个国家电吹管爱好者都会发布他们自己的演奏。但是截止到目前为止，除了我们国家我发现有很多假吹之外，我只在另外一个国家，就是印度，他们的爱好者发布的视频里看到过假吹，也挺奇怪的。但是换位思考一下呢，其实也不奇怪，两个人口最大的国家倒是符合逻辑。我忽然想到有一个这样的玩法，我们不妨做个游戏，就是我们可以在这次参赛的作品中，大家培养一下你们的判断力、观察力，然后大家来找一找这次参赛的作品中哪一个是假吹。找到了之后呢，可以把假吹者的名字和假吹这两个字段在我这条视频下面发评论。注意啊，是我这条视频下面，如果你发到假吹者的视频下面，他就会删除这个评论，随时有可能会删除。当然当他看到我发的这个视频之后，他也可以把自己发的假吹视频删除，这个概率是存在的。那么其实已经晚了，就是我们已经把所有参赛视频都下载备份了，如果假吹者删除了视频，那么我就会把这个视频的备份发出来给大家现身说法，告诉大家你该如何去轻松的识别假吹，不管是手机屏幕里的假吹还是你身边环境的假吹。那么我一直认为只有擦亮你的眼睛，明白的人越来越多，骗子们的生存空间才会越来越小，这个圈子才能够越来越干净。那么希望通过大家去识别假吹视频这件事情，能够让更多人变得有判断力。那么关于假吹这个客观的现象，各位如果想知道更多，我后续也可以考虑专门录一些节目和大家分享。下面一个话题，我们来聊聊舞台演出的独奏和伴奏。那么对于独奏的乐手啊，他和现场乐队同台同时演奏，这样的演出的形式和独奏乐手跟伴奏音频这样去演奏，大家觉得有什么不同吗？那么我相信很多人对这个事情是缺乏了解的，因为我们生活中经常听说跟伴奏这个名词，对吧？其实就和唱卡拉 OK 一样，因为伴奏是不变的，除非你去刻意的调整它的速度，但即便调整它的速度，不管是加快还是放慢，它都是整体的，而不会像真正的现场演奏，每分每秒音乐的张力、音乐的速度都在做各种变化。那么跟伴奏这件事情其实是死的，伴奏不变，演奏旋律的人呢，你只要跟上就可以。而真正的现场乐队的演奏，就像我们平常参加各种保利剧院的演出也好，还是其他乐队的演出也好，用真正的现场乐队来做伴奏，那么每分每秒每个演奏者，不管是独奏的人还是伴奏的人，都在实时的做动态的调整、动态的变化。独奏者和指挥之间，指挥和乐队成员之间，乐队成员和独奏者之间，他们其实是三位一体的状态，就是舞台上演奏的每一个人都在随时随地的听，互相听，听对方的演奏，看指挥的手势，根据手势，根据这个乐曲发展的进程来随时调整自己的演奏，做各种处理的变化，那么最终做到的是三位一体的同频。那么这样的演奏其实比起跟伴奏的这种方式，其实是非常具有生命力的，也是非常考验每一个人的演奏能力和配合的默契度的。我非常欣慰的一点就是 Aerophone 电吹管这个乐器正式发布才七年，但是在此次的参赛作品中，我已经看到有这样的形式了，就是多支电吹管作为现场乐队为一支独奏的电吹管做实时的伴奏。那么这样
才是真正的现场演奏的真正的标准高度。我希望在接下来的日子里面，在接下来各个电吹管乐队进化的这个阶段中，有越来越多的现场电吹管乐队和现场独奏同时同台出现。以上呢，就是我简单的总结了一些我对此次评选活动我自己印象中比较深的信息点。那么参赛的作品非常多，几百个，我只是用很少的时间提到了寥寥几个，难免挂一漏万。那么这次 Aerophone 电吹管发布7周年的纪念活动，对于全世界的电吹管用户是第一次，对于罗兰公司也是一次里程碑。当若干年后我们回首凝望电吹管的发展历史，会意识到这次活动它有独特的价值。好，再次祝贺所有的获奖者们，也再次感谢每一位发布真实演奏的电吹管爱好者们，让我们一起在音乐中找到最好的那个自己，因为有电吹管陪伴的日子会发光。感谢各位收看，我们下期再见。